目前都已经有收集下来，都下降。但是我们还没有看到这个报告数字。没有，已经检验的都没有问题，都没有含西布特罗。我要谈的是哈，你的产品总量，如果你有数字非常好，赶快让国人知道。如果你没有数字，那就是有点同一批要九十几件，大概都没有问题。好，这本席善意提醒一下卫福部薛部长。你今天不是藐视国会啊，是你讲话国会听不见了、啊。你要不要喝一口热茶，带个热茶上台，好不好？他真的是喉咙不好。对，我说你今天被询的话，麻烦带一个热茶，没关系的，我们都能理解，好不好？谢谢。立法院很有人情味的，好，好，谢谢。